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。杰哥，走掉。哎，在吃饭呢。你怎么过来了？我过来找你玩的。吃什么啊？随便吃点面条。啊，你就吃这个面条啊？不是，我今天挺着急的，所以没时间做饭。我准备想把那个叔叔的钱给他还了，他也着急，用这笔钱，他儿子马上要结婚了嘛。哦，那好，那你吃完了，我们一起去吧，我陪你一起去。好好，吃完了。吃完了。嗯。好，那走吧。走走走。走就是这儿吗？你的吧。还好还好，有没有人？哎，哎呦！哦，阿姐阿姐，那没那是怎么的？哎，叔叔好。啊，你好，你们好。嗯嗯，你怎么回来啊？不是叔叔，我今天过来的话是，想还这个钱了。这个钱真的是太不好意思了。之前你看，你也知道我们家的情况。托你那么多年了，实在是太不好意思，太对不起你了。来，你拿着，你数一下。好，不用数了，不用数。那咋个一下子就搞到那么多钱了？你数一下。就是他卖卖山货啊，然后东拼西凑的给叔叔凑够了，就拿过来了，第一时间就给你拿过来了。哎呀，确实。阿姐，我也不好意思啊，就是你晓得啊，你弟弟结婚了马上就，我也买点周边那个买东西啊，买鸡啊，买鸭，把那个买点东西，叔叔也没得办法，叔叔确实太可怜你了，就是你们家那个情况我晓得啊，就是那个，你老婆也不在了，就是你现在顾着娃儿在。就是你娃儿那个挺可怜了，你就是这个家里面那个啥子事情你来承担过来，确实你不好不如意，现在叔叔也没得办法，确实，哎，叔叔没得事没得事啊，来，这小块钱拿去用，拿去不能用，不能用。叔叔，你看我都那么多年没还你钱了啊！我叔叔，我咋好意思要你的钱嘛？叔叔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来，不用了，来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哎，你咋不能？叔叔晓得啊，叔叔实在没得办法的啊。嗯，叔叔不好意思了，那谢谢你了，叔叔。那走到。嗯，谢谢叔叔。走到，先吃饭嘛。不吃了，叔叔不吃了。我们不吃了。那就你们慢慢做哈。嗯，我以前是随便来干啥来给我买点东西啊。我今天去。你要准备。哦，就是。结婚用的那些东西是吧？哦，就是你弟弟马上结婚了。是啊。就是我也准备买点东西。那我们也不打扰你了嘛。那我们也回去了，你需要帮忙的时候你喊我嘛，好叔叔。好。那我们先走了，叔叔好，谢谢你了，你看，哎呀，妈妈走啊，需要帮忙的时候你跟我说嘛，叔叔好，我过来把东西盒子我不过来哈，好，妈妈走，叔叔拜拜，拜拜，杰哥，叔叔人还挺好的，是啊，他对我挺好的，只不过他们家现在要结婚了嘛，要不是他们家儿子结婚的话，他们家从来都没有找过我要过这笔钱。哦，这样子啊。是啊。那杰哥，我们现在去哪儿？现在我们去放羊。放羊啊？哪儿去放羊啊？我记得你们家没有羊啊。是我们家是没有羊，但是我们家邻居他们家今天都有事，所以叫我爸爸给他们放一下羊呢。哇！你没放过羊？没有。走，让我带你去放羊。好，走。杰哥，这羊到底在哪儿啊？现在这山头上全部都是羊了。好吧。慢一点。哎，这里慢点，要不我把这个拉开。没事，你拉我一下嘛，杰哥。啊，谢谢杰哥。哎呀，装饰装的。哇，杰哥，那边的花好好看哦。要不我给你拍几张照片？真的吗？那好，那你帮我拿手机。来。